哎，勇哥，杨轩，你是不是跟我有仇啊？你是不是想害死我呀？怎么了这是勇哥？这一大早上的这是？你心里就没个数吗？勇哥，这，能说明白点吗？我这睡觉呢，这什么情况？你们这些个假文件做的真是挺细心的，在别处兴许能糊弄了人，可是你糊弄不了我呀！我在这行混了多少年了？哎，勇哥，这个文件是假的吗？少跟我装糊涂！这会不会是场误会啊？你这样，我现在赶紧去你那儿一趟，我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你看行不行？何总，出事了！说，这个傅大勇发现是假文件了，刚才在电话里数落了我一通。我早就说这个傅大勇根本就不能这么好糊弄啊！你怎么跟他说的？我还能说什么？我就装作什么都不知道，故意拖延时间，说过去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您看看，该给他怎么安抚一下？你不用去了，等着傅大勇跟你对接后面的事情。什么意思啊？他又不是傻子，怎么可能还跟我们合作？你不用管了，不该问的别问。请进。老庞，气色比之前好多了，真的。你今天怎么有空过来呀？我给您带来了一个大好消息。我听说。哎呀，您是真行，您这身在医院，心还在定华。老庞，你跟我实话实说，这事儿能谈成吗？我觉得我们只要松一点口，应该十拿九稳能成功。松点口，什么意思啊？就是在股价上退让一点。这些人从明面上说是来给鼎华救场的，其实都是来逐利的。商人嘛，可以理解。您和我心里都清楚，鼎华有底蕴，做实事儿。如果度过眼下的难关，不愁将来翻不了身。但是你说，从现在外人的角度来看，前途未卜，而且注资本身就意味着风险。你说再在股价上退让，说实话，我就100个不情愿。所以说，这么重要的决策，您的意见至关重要。也没有其他更好的选择了。这是个不错的机会，不过股价方面还得靠双方博弈才能达成平衡。是。我全权交给你来负责。您放心，我一定会尽量维护公司的利益。老庞，我相信你的能力。谢谢您，林总。总算来了。杨，哎，你好，请问是傅大勇先生吗？是我。啊，这是您的快递，请签收一下。喂，
视频看了吗？你是谁呀？你把我女儿怎么样了？副总不用紧张，你好好跟我们合作。如果你选择拒绝或者是报警的话，那你女儿很有可能为你的选择付出代价。哎，你要敢动我女儿，我不会放过你的。你到底要干嘛呀？很简单，按计划把矿石准备好，给你的那些文件，应付有关部门还是没问题的。杨迅，你跟杨迅是一伙的？这个问题有意义吗？我要跟我女儿通话。先准备好矿石再说。啊，你放心好了，有钱大家一起挣，事情办妥了，你女儿就能平安回来，而且我也会单独为你准备一份谢礼。医疗产品那边对接的怎么样了？数据发给了新的厂家，正在抓紧生产。新的一轮的临床实验已经联系好了，这2天就会展开。成功，最近辛苦你了啊！公司能安然度过危机，你功不可没。不，庞总，你这段时间压力更大一些，我能分担一点是一点。哎。行啊，我们成功现在越来越会说话了。见过。我发现自从玉浩然出事儿以后，庞总拉拢你的意图可越来越明显了。有吗？对，我原来不太喜欢庞总，我认为他就是一个官僚主义，只说大话不做实事。但这一次鼎华出了事儿，他真的是全心全意的在解决困难。哎，你还真替他说话，没想到啊，你投诚投得这么快。我只是站在客观的角度说事实。那他不还是为了他自己的利益考虑啊？鼎华倒了，他不也就倒了？小点声，不管出于什么动机，他在做正确的事儿。那也得看看是谁吧。之前我爸在公司的时候他什么样，后来我爸走了，他在我姐面前又是什么样，我可都看着呢。说起你爸，我有点好奇，鼎华这次出了这么大的事儿，老苗总怎么不过来看看呢？洛。老总您好，您久等了。哪里，来，请。Sir, Xiao's been working really hard on this case. But apparently he's got a couple of eyes on him. Good. That's in my plan to let him do this. So what's next? Just continue the plan. You can stop tracking temporarily and make sure you don't expose yourself. Copy that, sir. 苗总，还坐着干嘛？开会去啊！开什么会啊？今天第2轮谈判，你不知道吗？我不是没资格参加吗？我已经跟庞总那边打过招呼了，你可以去旁听，赶紧的。真没想到，苗总对我这么好。你是说我平时对你不好？没有，当然不是这个意思。你觉不觉得2次谈判间隔这么短，联合制造有点太着急了？难道不是因为鼎华现在情况危急，所以才加快节奏的吗？据我所知，时间是对方定的。
第2轮谈判，鼎华和联合制造都在拼命的讨价还价，争论的焦点还是在于股价的高低上。双方都打出了对自己有利的数据，争取了自己的利益，但主要是分析师们在辩论。乔西川和庞一山说话不多，只是在最关键的时刻发话拍板。第2轮谈判就已经这么具体了。双方都很急于促成这笔交易，但是有一点让我很奇怪，就是不管对方拿什么理由压低股价，庞一山始终没有松口。他这是做戏做全套啊。但是这个人形象不明确，我也说不好。你那有什么发现？乔西川和庞一山呢，我们都一直盯着，没有什么可疑的地方。乔西川住在酒店，除了谈判以外，他都很少出门。庞一山今早去了医院，见了林小兰。秦石林总很正常。子轩，你那有什么情况？注资洽谈的事情传出去之后，鼎华的股价状况还是跟之前一样，每天收盘之前都会有所回升，但是我还是没能查到股票的流向。市局侦查科的同事一直在按照你的要求梳理交易信息，但量确实太大了。哎，你不用说了，我知道，我尽快。但其实我这儿还有一个特殊情况，我本来是没有资格参加谈判的，是苗飞特意申请下来的。这怎么了？他给你做了一个顺水人情，不算奇怪。所以这就更加明确，苗飞知道我的身份了。上次你没参会，我立刻就去找了他，估计这也让他对你的身份产生了怀疑。他这么着急表忠心，是不是有什么别的企图？棋都下到这一步了，还会跳反吗？这可说不好。就算他真的知道，我明面上也不会松口。但是这个人，我们还是要防着一点。想什么呢？心不在焉的。我其实有时候挺佩服苗飞的。你看，发生了这么多事儿，他还能该干嘛干嘛，稳住情绪，继续往前走。你别看他有时候挺慌的，其实好多事儿他琢磨的可仔细了。确实挺担心的。你说他就是那个人怎么办？伪装到这种程度啊？换你能做到吗？其实我之前已经查过了苗飞的底细，从毕业到现在，他全部的精力都在鼎华，他根本就没时间去做这种专业训练。哎，后来你跟阿姨说了没有？没呢。那你打算怎么办？我肯定得跟他说呀。就是我现在还没想好我怎么跟他说，我什么时候跟他说。最近的案子情况实在太复杂了，我还没有时间整理好思路呢。这个确实要想清楚。你一旦开口啊，他肯定有很多问题要问你。希望吧。我也希望我告诉他以后，他真的能放下。一定可以的。阿姨像你，特别坚强。不是都是女儿像妈妈，怎么变成妈妈像女儿了？哎，今天这么晚了，你干嘛非得回家住啊？我爸昨晚去了公司，知道我没加班也没回家，挺不高兴的，肯定以为我在外面干了什么坏事，我这不得回家安慰一下。真是一个人有一个人的烦恼啊。你瞒着你爸妈，你自己心里也不好受吧？以前在北京的时候啊，其实感触并不深。现在同住一个屋檐下，确实挺别扭。再等等吧，等这个案子结束之后，我就告诉他们。哎，你说我妈要知道了，会不会直接杀了我呀？你是亲生的吧？你妈应该会留着你的小命吧？
老规矩啊，就送到这儿。明天见。嗯，你耐心点，好好跟你爸妈说。知道了。拜拜拜。哎，副叔叔，副叔叔，哎呦，晚上啊，找你爸谈点事儿。哎，我先走了啊，再见啊，走走走。我回来啦。哟，回来了，爸。哎，妈。哟，儿子回来啦，稀客呀。妈，您跟儿子耍什么嘴皮子？我说句话怎么了？我在这个家里越来越没地位了。哎，爸，我来。哎，爸，我刚在门口看见傅叔叔了。啊，他来吃了个饭。哎，你吃了没有啊？没呢，这外面做的菜哪有您做的好吃呀？是，口是心非的。行了，那你等会儿，我给你做点新的啊。好嘞。嗯。正好，我有点事跟你聊聊，一边去。哎呦，干嘛呀？说什么还到屋里聊去？爷俩的事。我琢磨了一晚上，觉得不对劲。你说啊，要是谈恋爱的话，这没什么不好说的呀。我跟你妈肯定无条件的支持你，对吧？要说是喝酒、玩乐、赌博什么的，你又不是那样的人。想来想去，只有一种可能，你是不是在外面还有别的工作？爸，您怎么还在纠结这事儿啊？别转移话题，正面回答。爸，这事儿您先别管了，行吗？我心里有数的。不说。好，这事我不管，我让你妈来管。哎，别！爸，您坐。本来呢，我暂时不想跟您说这事儿的，这不已经到了这份儿上了吗？爸，您看啊，我以前在北京的时候，这一年轻轻松松40-50万。我现在到了双清，进入鼎华，这名义上是一个中层领导，但其实一年也就只有20几万。爸，这说实话，我的心里确实有点落差，所以我就干了点兼职。这下班的时候啊，我去做以前的老本行，跟目标客户聊聊事情。这有时候吧，这客户他就是有点个人爱好，咱也得陪着应酬，不是吗？这回家的时间晚了，又怕打扰您休息，所以啊，我就在外边住了。你跟鼎华可是有劳动合同的，你得有点起码的契约精神吧？爸，我知道您的为人处事，我进入鼎华也是您出力帮我。我之前瞒着您呢，就是因为怕您因为这点心里不舒服。不过我可以向您保证，业余工作绝对不会影响本职工作。但是这鼎华一出事儿吧，这一方面啊，我有离开公司的危险；这另一方面，这公司的事儿少了，这外面的事儿反而又多了。
您说这公司前途未卜，我总不能坐以待毙吧？我这辈子太老实，吃了不少亏。你比我好，比我机灵，这是好事，但前提是，你得把握好这个度。这您放心吧，我心里有数。别的都没什么，身体还是最重要的。至于挣钱嘛，挣多少才算是个够啊？啊！你现在回双清了，钱挣的比以前少了，可你的花销肯定比在北京也少多了吧？这倒也是。不过爸，我这工作啊，不是为了多少钱，主要是跟成就感有关系。哎呦，爸，您可不能把这事儿跟妈说呀。放心，我跟你是一伙的，不会出卖你。嘿，爸，您真是比我想象的开明得多。哎，行行行，我跟你妈不一样，不爱听人拍马屁。对，您是境界高，又来了。哎，对了，爸，傅叔叔，我看他刚才魂不守舍的，好像心事重重的样子。没有啊，他就来谈了点生意，让我给他跑趟单子，送点货。送鼎华吗？不是鼎华，是别的公司。这傅叔叔的矿场，不是往年都只送鼎华吗？是啊，可鼎华现在不是情况不好吗？今年呐，估计生意多半都得黄了，所以啊，在外边找一个例外的合作伙伴也很正常嘛。也是。小驹子，还聊呢？出来吃饭啦！来了。行了，赶紧吃饭去吧啊！哎。喂，傅老板，哎，我女儿咋样了？先别急，你现在在哪儿？我在家里。先把窗帘拉上。怎么还把窗帘给拉上了？接什么电话这么神秘？现在去洗手间，打开所有的水龙头，开到最大。我开开了。怎么无缘无故突然开始盯起了傅大勇呢？又是专案组那个神秘人物出的主意啊？可不。哎，真能折腾人呢。还真不是折腾人。到目前为止，这个人基本没错过。难得呀，除了科长以外，没见过你佩服谁呢？佩服？那不至于啊。哎，杜某，咱们查的不是技术窃密的事儿吗？跟傅大勇有什么关系啊？你仔细想想，周炼，他之前就同时负责技术窃密和矿石走私。这条线被咱们剪断之后，他们为了保住这条财路，很有可能再去找一条新的路子。可就算傅大勇有这么大胆子，这事也办不成吧？国家管控这么严格，没有批文，连开采都不可能。要是证据都一目了然摆在这儿了，还要咱们俩来干嘛？也是。喂，好，我知道了。好。
干得漂亮，继续盯着，待命。你确定查不到鱼山矿场的开采批文，对吧？确定啊！昨天晚上马上给我打完电话，我就查了。果真要被他说中了。这个傅大勇私自开矿，还自己联系了运输公司，完全是违规操作。他这要走私啊？不是吧？这么简单粗暴，能瞒得过去吗？我看他这是要干票大的，然后跑路啊。喂，马上，我正想。好，你别急，帮我定位马上的汽车位置。什么情况？他被人跟踪了。马上，听我说。前面路口右转进滨江大道，注意你的车速。收到。对方是一辆黑色大众 ，RW6501。收到。黑色汽车 ，RW6501。你自己注意安全。收到。这个人倒是有点本事，你替我指一条路，先溜他一下。好。前面直行400米左转，300米以后往右转，有一条小路，没有路标。那个人还在。这人也太执着了吧！明显被发现了还跟。你在下一个路口左转直走。好，我实在是想不出来是哪里露了马脚，暴露了身份。当然，也不排除是因为其他原因跟踪我。进入下一个路口就有监控头了。放慢车速，把对方压在监控下面，我们好拍张照片。好。这人是谁呀？年纪也不小了。马上。怎么了？好像是你爸爸。你确定吗？确定。现在该怎么办？安吉，能不能先缓缓？我想先试探一下。好。不过马上你也要考虑到情况的特殊。我知道。一会儿我把手机全程都开着，
整个谈话内容你们都可以听见。你别着急，先把事情弄清楚再说。我知道了。爸，你怎么这么早就下班了？哟，这车谁的？爸，您该不会瞒着妈偷偷换的吧？瞎说什么呢？爸，您没事开别人车干嘛呀？我干什么还给你汇报啊？就随便问问。那车趴窝了，你赚那么多钱，什么时候给老子换辆新的？说呀，问啊。宋局来了。继续监听。好。简单说明情况。马上突然汇报说有人在跟踪他，红灯的时候我们拍了照片，结果发现，跟踪他的人是他的父亲马俊海。坐下说吧。现在呢？现在的情况是，马胜正在跟他的父亲交流，了解情况。我们可以监听到他们的对话。上次调查俊海物流的时候，你应该查过马俊海，把他的情况再跟我说说。马俊海，双亲本地人，17岁的时候参军，还立过2等功，后来因伤退伍，90年代初下岗，成立了一家运输公司，就是现在的俊海物流。马上没有跟他的父母说过自己的真实工作，最近呢又连续几天不回家，也没有办法跟他父母说实话。所以往简单的想，是马俊海担心儿子在外面碰上了什么麻烦，所以悄悄跟着他，想看看他到底在干什么。我明白您的意思，往简单了想，怎么都好说，但毕竟我们也要做其他的准备。毕竟马俊海跟苗焕阳还有傅大勇都有交集。马上他自己也是因为意识到了这一点，所以主动提出我们可以监听他们的对话。这件事情况比较特殊，面对这种突发情况，你们没有胡乱猜疑，采取过激行动，也没有放松警惕，听之任之，已经做得很好了。等等马上那边的情况吧。是。哎，爸，正好你妈不在家，咱爷俩好好聊聊。怎么了？搞得这么严肃？跟你说实话啊，你今天下班回家，我跟了你一路。你一直跟着我？没看出来吧？看来当年我当侦察兵学那点本事，还真没白学。不是，您跟着我干嘛呀？您这是在唱哪出啊？我是真的担心你呀，怕你在外边碰了不该碰的东西。你说你回来这么几天了，你在家吃过几顿饭？整夜的不回家，谁也不知道你上哪儿去了。我这事不是跟您解释过了吗？而且，现在鼎华什么情况，您又不是不知道。我自己那个岗位，我也得应酬，不是吗？爸，您什么时候疑心病这么重啊？可能是老了吧。哎，我说啊，你平时也都这么开车吗？太危险了，你当是开赛车吗？知道了，我以后注意点。我出去了。哎，你这是去哪儿啊？我去见个朋友，您别跟着我了。老板，咱们这都是干嘛呢？您不说明天就发货吗？
车直接从矿上拉走多好，白费这功夫。跟你们强调多少次安全题啊？开采出来马上入库，就一个晚上？就一个晚上不是放啊？那要被人家看，被人偷了怎么办？赶紧的吧。是，老板。宋局，怎么样？我已经跟苗焕阳核实过了，马俊海先生跟鼎华常年有合作，但仅限于业务上的，并没有什么私交，这一点跟马上说的完全吻合。你说，马上，我不是针对你啊，我一直有个细节想不通。你当时用的是反跟踪手段，对吧？你爸为了跟上去，还闯了一个红灯。如果他只是担心你的话，这也太拼了吧！这我真的没办法解释。他有些时候确实是一个不肯罢休的人。我知道你们都在考虑我的情绪，很多话不愿意说，所以还是我来说。我父亲和苗焕阳、傅大勇，还有鼎华，确实有多年的交情，更别说我和他朝夕相处了这么多年。我身上所有的细节，他更清楚，所以我的身份在他面前无法隐藏。但是，如果有1/1000的可能，他真的参与了犯罪行动，那这件事情就麻烦了。我的身份可能已经暴露，甚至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暴露的，也不知道他传出去了多少信息。宋局，我有一个办法，也许可以让马俊海先生洗清他的嫌疑。说。您请。谢谢。马叔叔。小安。马老板你好啊。你好，你好，这是我叫宋明，安静的领导。啊，幸会幸会。坐坐坐。哎。小安，你不是说有私事吗？怎么连领导都来了？情况紧急，我就跟您撒谎了，实在不好意思。今天啊，还真是有点公事，我们想找你了解点情况。什么情况？我就不绕弯子了。我们掌握了充足的证据，证明傅大勇正在进行走私国家稀有资源的犯罪活动。老傅？不可能吧？他刚给了我一张单子呢。是真的。从那天他跟您谈那笔单子开始，我们就盯上他了。进来。老板，矿石都准备好了，随时可以装车运走。啊。哎呀，让哥几个好好休息。车队到了，马上装车。好。也许没有人知道你的名字，像只是茫茫人海中平凡的种子，一样
就绽放出最美的样子，燃烧青春，直到所有黑暗都消失。也许没有人记得你的样子，像千万个和你一样的赤子，只为守护暴风眼中的那份平静，哪怕付出生命也永远不忘初心。你说这辈子最荣耀的就是可以默默守候这片土地的安宁，因为热爱所以坚守使命，不惧风雨勇敢前行。你说这辈子最平凡的就是可以日夜捍卫这片土地的安宁，因为热爱所以不忘初心，燃烧热血勇敢前行。一生不悔，哪怕一生无名。